阳还是应该有这个东西？这里有几个缺口哈。第一个就是说，他在孟加拉有住院嘛，那我们的驻外人员知不知道？那他住院有痊愈出来嘛，所以一采阴嘛。那驻外人员知不知道？那驻外人员如果知道我们的制度叫二采阴，就要求他二采阴才能登机嘛。那可能的情况是驻外人员根本不知道他也不会通知驻外人员，应该是这样。应该不会，但我觉得如果顺着阿亮的说法，就是说，我觉得其实应该这样去思考，所以这个根本不能落实啊。就是说，如果我们依赖对方，我们依赖对于对方的行为，我们不如依赖自己。所以依赖自己的意思就是，我们不但讲到了，你就回来就普筛嘛，就像那个人也说了嘛，就是明明有这个东西在我们的库存里面，我们也是从美国买回来了，然后2分钟就可以普筛过了出来了，那为什么不这样的做呢？你就必须依赖对方的善意，依赖对方的信任，那万一不成？那对方政府没做，或者我们的旅客没做，那东西还是一样吗？刚才有个板子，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新闻，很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境外生。对，境外生不能来，有26000个人，26000个人是进不来的。里面有8000个是应届毕业，16000个是正在读书的，学位生要拿学位了，学士、硕士、博士。好，要另外进来的有16000，加起来全部42000。这个事情呢，我跟1、2个大学校长有谈过，教育部跟一些大学都已经谈好了，他们整个大学啊，把他宿舍当作防疫的旅馆了。可以足足容纳2万个人，所以才有昨天的标题，斗大的标题有没有？2大报都是头版头条，分批啦什么分批低风险的之类的，这个都是跟大学讲好了。你可以想嘛，我8000个进来，我有2万个位置啊。好，现在生变了吗？对不对？现在一副陈时中一副生变的样子，就因为北京的问题，对，因为北京的问题，他一副要趋紧了。我觉得陈时中态度，我港澳生至少要让人家先进来吧。对呀，我也觉得。他有8000个应届毕业生呢，而且然后有16000的话，就是说我要准备已经拿到入学的通知要进来，你不让他进来，他就去别的地方了。这以后来讲，这个那境外生对他要怎么样？这个收入差。第一个收入，私立学校收入；第二个，国立大学当做一个什么？它是一个一起研究，它是国外的，它可以去发表国外的 paper， 学术的提升都很重要。这个东西，陈时中，我觉得他不能够只有考虑这个，可以看到北京这个样子。对，而且因为学生并不是这些商务旅客或旅游旅客，他们都很愿意遵守，譬如说来到台湾要这个居家检疫14天什么的，这些规定他都愿意，因为他不急着要去哪里做什么，他就是要来台湾念书嘛。对，那他都愿意配合，但你还不让他进来，这个最莫名其妙，我是不解哦。但是呢，网络上网友都反对他们来，所以台湾的网友就是目光如豆都反对。也反对接纳香港人来，说香港人来会炒高台湾房价，不行，你叫人家冲，然后让人家来说不行，不给你来。那你光想赚人家大陆人的钱，想那个学校嘛，听说这次境外生不来将来会倒40个私立大学呢。它里面占的陆港澳占了一半，50%。因为他有什么，他什么问题也没有啊。来之前我们做最严谨的，来之前你先给我拿你在大陆或是在香港、澳门检验的。这个没有生病的，你给我拿你的确诊证明了，这个不难吗？可以拿到。到了台湾，对不对？给你隔离14天，学校都准备了宿舍嘛，准备没问题啊。然后呢再检疫，对不对？检疫1次也可以，2次也可以，3次也可以，随便你嘛。这些境外生是他愿意付钱的，对啊，他愿意自费给你检疫，那你有什么问题呢？那来的时候那边也告诉你没问题，好，你不相信他在这边再搞14天都没问题，不给他来念书。你这个道理在什么地方？我怎么也想不通啊！这很干净嘛。而且你现在开放那些好孟加拉这对夫妻来，对不对？你根本也没检查，没有什么，那就反而有病了，可能会影响这个飞机上。那你对这些学生，因为学生是知道是谁嘛，很固定嘛。那进来台湾以后，对不对？也知道是谁，万一有病也追踪，你怕什么东西呢？这没有什么好怕的嘛。不过刚刚郑亮兄提一个也是了所以以后如果这些国人在国外染疫了回来。是不是应该也要通知我们当地驻外的人员？这个可以考虑一下，这个措施是不是能够确定一下，到底他医治的情况怎么样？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